半截，半截也叫单截，将绳端与绳子相交，穿过绳环，打成一个结，拉紧，完成。半截是最简单的结，所有绳结的基本结，不要因为它单纯而小瞧它，用它作为绳栓，防止滑动，或是绳子末端绽开的时候，可暂时防止绳子继续脱线的。然而半截的缺点是，当结打得太紧或弄湿的时候，很难解开。